其他社会消息来关心到台南发生了一起高压水枪伤人的意外。昨天下午，一名无姓清洁队员正拿着水枪要清理水沟，没有想到威力太强了，一时不稳往后跌倒，这水枪就射中了站在旁边的郑姓同事，导致这名同事脸颊撕裂伤，还好缝合之后没有大碍。路旁水沟清洁作业正在进行当中，但这时却有救护车也抵达现场。原来是有两名清洁工在工作中受了伤。啊，另外一个是哪里缝？对。当时这名紫衣男子躺在担架上，意识清楚，到院还可以自行下车。不过另一名同事脸颊却得缝好几针。刚好下大雨，然后我们同仁正在做清沟作业，不小心滑倒。事发的18号中午，当时这名无姓清洁人员拿高压水枪在清理水沟管道，但由于正在下雨，男子一时脚滑，重心不稳，连人带枪往后倾倒，水柱就射向旁边的同事，导致同事左脸颊2公分撕裂伤，缝合后没有大碍。两个人都意识清醒，他一个站在路边，一个是蹲着，然后表情痛苦。那我们评估后就是，他没有晕眩，那个没有撞击到头部，只是高压水枪操作上本就危险。当时两人纷纷面色痛苦，也让民众误会是恶作剧，殊不知一切都是不小心，所幸没有伤及其他器官，否则后果不堪设想。记者黄琦台南采访报道。